老师有人抖内你说要叫你秀肌肉，跟打给老船长。老师，你到底有没有老船长电话？我没有，我没有老船长电话。关心一下这个空投总司令哦，那有什么问题？老船长佛心来的，很牛很主席，打个电话来关心他一下啊。吐了。老师，你现在可以顺便表演。喂，打给空投大佬什么脑残大佬叔？我不需要，我现在在忙哦，拜拜。认真接起来。不是，就跟你讲，就整天都是这种推销叫电话。你借钱。你怎么还不赶快接电话啊？是不是在烧炭啊？不啊，没有了。对，还好不是地狱倒霉鬼打给我。地狱倒霉鬼有你电话吗？我就问有吗？之前可能有啊。真的假的？你有当过朋友就对了。没有，我们本来就朋友啊。你们是朋友，本来就朋友啊。然后他还常酸你的。哎呀，这节目效果啦，只是因为他上一次是酸到有一点过分。人而无信啊，不知其可。你是阿呆，你要是8辈子倒了霉，就跟这样的分析师吵，胡说八道、乱讲话的分析师，最没有良心的分析师，什么改不了吃什么，神经病嘛。那是他自己兜不起来。11号去买，对不对？后来就跌停板，后来就下来。好，11月11号在哪里？这里。后来不敢讲，然后说他会员全部的资金，10成资金都只买一档股票，叫联亚。然后呢，如果我说谎不实，我赔每一个观众5亿8千万。啊，不然我问你，那华邦店的钱哪里来的？就每天连续看就兜不起来，对不对？他就倒了，对，所以就是这样。那上次就是他就然后多好笑，上次还打。好，你可以永远笑着扮演他的配角，在他的背后自地煎熬。如果你不想要，想退出要趁早，你没有非要一起到老。